民进党的立委林岱华表出涉嫌诈领助理费，林岱华被人带去调查，结果是佮大声话讲这是政治干涉司法干涉初选。美国总统川普指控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是无经过选举的独裁者，讲伊害美国开3500亿美金去拼军事的战争。非洲国家民主刚果爆发动乱，由卢安达支持的叛军组织占领东部的大城市，造成上千人死亡，也佮出现大规模抢劫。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公视台语台新闻世界通》，我是陈雅纯。咱今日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到，民进党的立委林岱华表出涉嫌诈领助理费。林岱华被带去调查，结果时阵佮大声对外来话讲，这是政治干涉司法干涉初选。那像就是认为讲，伊会去受到影响，要拼高雄市长的党内初选。另外也查出林岱华那像甲庙事有交结，去甲厂商讨善款。这间庙的主持也有互检方带去问话。一到法务部调查局南部地区机动工作站立委林岱华提备纸，想要闪过调查人员，一直对外大声话冤枉。因为20早起检调分几路，搜索林岱华立法院办公室，也有高雄金武大寮等地方服务处。林务服务处亲像有检察官带队搜索，拄好拄到选民服务，只好请民众较晚才来。林岱华涉嫌诈领助理费用检举，规方地检署指挥侦办。林岱华服务处回应，委员任期来修法相关费用，拢要求合法合规，尊重司法调查，希望限伊清白。不过，伊亲像也加入另外一案，涉嫌甲寺庙交易向厂商提不落资源，下到寺庙主持，也互检调人员带走。规方地检署表示，专案就涉嫌贪污治罪条例等案进行调查，传唤几名被告甲证人。本署侦办团队将持续搜集相关事证，并勿枉勿纵，绝无任何政治考量。检方同时强调，调查绝对无政治考量，主要因为林岱华有意参选民进党高雄市长初选，牵走基层，真侪活动场合拢会当看到伊，保证检举民调第一。敢是安尼影响选情，有待观察。这个我想尊重司法了哈对于具体的这个个案，我们也希望说检方勿枉勿纵尽速厘清真相。我还是觉得已经基本上进入了司法的程序，这是属于民进党的家内事情，我们就不多做评论。民进党高雄市长初选林岱华区议员，考题给罗水良5个人有意竞选。林岱华涉及贪污案，区议员罗水良选择唔回应。考题继续访时，也无被讲选举，就连和民进党化作对手的国民党立委郭志文也讲话有保留，都惊敏感时刻加讲加唔对。公视新闻采访报道。金曲歌后周雅文最近是互一个新加坡的迷众直直甲伊传信息、骚扰、威胁，甚至前几工这迷众是佮走来到邦桥，伫咧车头甲周雅文跟踪悠悠落落。警方接到报案了后，将这个迷众依照跟踪骚扰防治法移送法办。你现在不让我进去是不是？你先解封，我就给你进去。半路风砸落来，伊赶紧录影自保，两个人都是金曲歌后周雅文。你为什么知道我在这嘛？你不是住板桥？所以呢，板桥这么大。香港的女歌未出现，为新加坡来，也毋过歌迷愈发近周雅文愈惊。你现在还要碰我东西？你现在什么意思？讲袂过人，就动手抢行李，带人的手机周雅文的指甲更加予伊无长。全案调查后，依违反刑法强制毁损现行犯及跟小法逮捕嫌疑人。歌迷方控诉跟踪骚扰，伫14早起8点外，警方调查30多岁姓刘女子，伫邦桥车站高铁加票口头前，甲周雅文发生冲突，要求解除封锁、谈和解，若无绝对无放弃。涉案的歌迷过去都捌加配骚扰佮威胁，即摆佮加亲自来找伊。经纪人以文字回应，周雅文由案处伫行刑甲报案，保证交予法律继续处理。也毋过，即款的对性行为引起艺人的惊吓，其实有可能去达到法律的红线。像专案就以跟踪骚扰防治法定罪嫌来侦办。过度的迷恋，一直表示很喜欢他，不停的一直传，那个第一个频率跟内容其实就是一个重点。譬如希望他跟他更靠近，或者是说会希望这个对他是特别的待遇，那就会可能构成跟踪骚扰。
触发禁诉法4大要件，对特定人一直也是继续有性甲性别有关的行为，互被害人心理会惊。法规上路到今2年外，受理超过7700件。现代妇女基金会分析，被将的过度迷恋、过度追求，无分实体虚拟，拢有违法记录。香港的被将表示爱慕唔通越界，用唔对的方式对性，唔那是爱到困扰，也会互家己面临检警调查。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关心食安的问题，有民众伫咧网络刊文表示，伊伫咧超商买到一款蚵仔冰，结果拆开加落去了后，才发现到这鸡仔冰内底竟然是有胶纸。受款挂名的是家人出名的连顶糕饼店，赶紧出面来甲消费者回实咧。也指出这款鸡仔冰是委托代工厂做的，不过因也会担起责任，嘛会将相关的产品以方式落架。有民众顶日在伫网络顶铺文，讲伊伫咧超商买一支家人连顶糕饼的蚵仔甲鸡仔冰，原底想要食一个透心凉，想要到一个家内煞夹着胶纸，伊是惊甲唔敢搁食。超完整的，他是不是？当然，大家拢会烦恼啊！什么人要拄到这种，食来找急诊室，咱就惨了啦。再大的店，有时候它的原料混合什么的，你也不晓得它哪一个环节会出错误啊。记者实际去这间家人的百年老店连顶糕饼。业者讲，这个系列的鸡仔冰是透过品牌授权委托工厂生产的，并不是由业者生产的。业者向消费者甲社会大众回示的，嘛强调会积极来负责。也让家人卫生局嘛主动联络业者来厘清。经过查证，这项产品负责的厂商是伫台北，制造商伫台中，会依请相关单位查办。他们做出来的东西品质啦，或者是在这个包装啊、贩售啊等等这方面就是要经过我们的一个同意。那如果有出任何的问题，他们要负全权的责任。依据食安法如果食品里面有异物，然后或是可能有危害人体健康的物质，依据这个食安法那可以处6万到最高2亿的罚款。连顶授权代理商日阿公司发声明表示，已经几啊届甲这个消费者联络，不过伫出国进前拢还未得到对方的回应。目前通路咧卖的产品已经有预防性落市，检查共一个配合的产品，拢无发现各样。因为还未摕到人客投诉的迄支鸡仔冰，所以无法度判断品质甲各样的原因。针对产品生产的过程甲厂区的环境，稍来会搁较严密来管控，莫搁互类似的案件搁再发生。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对咱台湾的统战是无所不至，处处都爱提防。因为中国的华侨大学、广州暨南大学，也佮有北京华文学院，这3间学校拢是直接属于中国的统战部。今仔日咱的教育部长郑英耀就宣布讲，全面要禁止台湾的公立甲私立大学，甲这3间学校来交流合作。未来嘛要来修法，唔承认去遐读册学历，若是有学校唔配合的，就要甲因扣补助款。一年一届的大学校长会议开始进行，教育部长郑英耀特别受访，说明禁止台湾的大学和中国的暨南大学、华侨大学交流合作。只要隶属统战部，我想它是属于特定目的的，这个它并不是我们一般的真正的我们所定义的一个学术取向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大学，所以我想我们来停止合作是必要的。郑英耀讲，那这2间学校对2018、2019年开始是统战部直接管理，北京华文学院嘛是同款。这3间学校都有甲教育无关系的特定目的，会请大学停止合作，卖法文提醒高中职。未来会修正大陆地区学历采认办法，若准讲修正了后也是要读，都袂采认。已经咧读的，袂搁去追究，嘛会有救济听书。以目前我们看到的大概有。光这2所学校有2100位的台湾的年轻人在那边读书，我想这不是我们所乐意见到。从今天开始，我想在未来我们都不会采认总统赖清德今年特别到场致辞时阵强调，希望各大专校院甲中国进行交流的时阵，要有风险意识，共同保护国家核心关键技术和科研成果，一起守护民主，以及维护台湾的国际竞争力和国家安全。大学方面要安怎更加有风险意识？大学校长会议第2天特别邀请陆委会主委邱水正，说明两华关系，也有政府的两华政策。公司新闻综合报道。
国际消息来关心俄乌战争已经要满3周年啊！美国甲罗西亚前几天家己展开会谈，即马美国总统川普是搁对外来指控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是无经过选举的独裁者，讲伊害美国开3500亿美金去拼一场温书的战争，呼吁泽伦斯基就要赶紧来协商，让战争结束，若无伊的国家就要无去啊！那泽伦斯基是批评川普讲和罗西亚同款的话，根本就是活伫咧假消息的世界。A dictator without elections, Zelensky better move fast, or he's not going to have a country left. Got to move fast. 川普19伫非洲迈阿密参加一场沙烏地阿拉伯舉辦的投資國峰會，甲伊伫因的社群平台以文字發表的這個言論，完全無保留公開講出來。川普講，澤倫斯基是成功的喜劇演員。互美國開3500億的美金，用伫一場拍袂贏的戰爭。又佫講，澤倫斯基的民調支持率增加，敢若有4%。以上咬的都是甲前總統拜登囥伫手底咧變人。美國甲羅西亞的外交團隊伫沙烏地首都里雅德舉行的羅西亞烏克蘭停戰會談結束了後，面對儕對烏克蘭發展不利的事項，特別是川普一再對外將互克里姆林宮戰爭的觀點。澤倫斯基表示，川普是活伫羅西亞假信息的環境內底，又佫講美國替普丁脫離儕年來的孤立，所以就引起川普是獨裁者的講法。美國參議院多數黨的領袖杜溫，迄天伫國會記者甲問，伊講迄是川普個人的看法。Well, like I said, the president speaks for himself. What I want to see is a peaceful result, a peaceful outcome. 羅西亞的國營電視台 Russia 24每一天密切關注美國、羅西亞甲烏克蘭上新的進展，而且甲下底華府特派員連線說明詳細的內容。Сейчас позиции Москвы и Вашингтона относительно конфликта на Украине выглядят даже ближе, чем взгляды США и Европы. 歐洲各國領袖是對川普的言論表達無同款的立場。德國外交部長貝爾伯克，伊認為這是喊呱呱。英國首相史凱尼明確表示對澤倫斯基的支持，也那後面的回應是會擴大對羅西亞的制裁。從開戰以來，每一屆攏是穿青色的軍裝出現。不過，從美國這邊提出放棄領土、放棄加入北約的條件講法了後，澤倫斯基就敢若穿烏衫。昨個暗時也表示，伊會甲美國、羅西亞、烏克蘭問題特使凱洛格見面。伊講這個見面是真重要，講甲美國的工作大部分攏是有建設性的，強調甲歐美做伙和平會更加可靠。公視新聞王慧文編譯。即馬川普改變美國對俄烏戰爭的立場，甚至是指控烏克蘭發動戰爭，和烏克蘭的民眾是真憤慨，講這川普穩當是咧驚普丁才會甲羅西亞徛共陣。因為羅西亞的民眾是真樂觀來看待美國甲羅西亞的會談，為情勢帶來改變。這禮拜羅西亞甲烏克蘭的局勢變化真大。美國先單獨甲羅西亞舉行會談，川普甚至指控烏克蘭才是發動戰爭的迄邊，又個批評總統澤倫斯基是獨裁者。美國的立場在新政府上台了後是完全改變，互全世界攏驚一跳。烏克蘭的民眾是憤慨佮艱苦，有人講川普講澤倫斯基的支持度敢若有4%，這完全不是事實。伊認為川普是咧驚普丁，才會做出這個親近羅西亞的行為。Я думаю, що не тільки я, а кожен українець зробив для себе висновки, хто такий Трамп. Звинувачувати Україну в тому, що вона винувата, що розпочала війну, це якийсь абсурд. Це якийсь, наприклад, ми як українці цього не можемо зрозуміти. Абсолютно. У мене склалося таке враження, що Трамп боїться Путіна. 也那伫羅西亞的首都莫斯科，氣氛是完全顛倒變。民眾對美國甲羅西亞會談帶來新的氣象，因是樂觀其成。Но в целом ничего плохого нет в этом. В целом политика Трампа мне очень нравится. Она такая предпринимательская, активная, интересная. Не то чтобы прозрачная, но, по крайней мере, понятно, на что направлены его действия. То есть он, по моему личному ощущению, не является агрессором в сторону России, поэтому ничего плохого я в этом не вижу. Но 真正有報道指出，雖然羅西亞受到美國等等西方國家經濟制裁，不過日常生活是無受到明顯的影響。川普指控澤倫斯基是獨裁者，引起歐洲各國領袖的批評。羅西亞甲烏克蘭的戰爭，閣無幾天就滿3年啊！上尾會是啥物款的結局？全世界攏在密切關注。公視新聞由派準編譯。
美国总统川普就职满1个月，宣布按算伫咧后个月就会开始对进口汽车、半导体晶片，还有木材、药品等等加扣关税，有可能会扣价25%以上。而且川普也搁再批评前总统拜登，讲若是搁互拜登政府加做一档，就要爆发第3届世界大战啊！这条伫美国迈阿密针对全球商界领袖发表的演说。 川普搁一个强调讲，伊是全球安全的定海神针。There's no profit for anyone in having World War III, and you're not so far away from it. I'll tell you right now, you're not so far away. If we would have had this administration for another year, you would have been in World War III, and now it's not going to happen. 川普捌几啊届批评前总统拜登，讲伊是美国通货膨胀甲全球乱局的凶手，甚至搁讲到拍选战的时阵，伊拄着庆祝的代志。 I wouldn't have run if I thought Biden was doing a good job. If I thought they were, I wouldn't have run, because as I said, it was very dangerous to run in a lot of ways. In fact, my ear will show that when you look at it closely. My ear, I have that throbbing feeling every once in a while. 川普等下白宫短短1个月，已经针对加拿大、墨西哥甲中国加扣关税，还佫针对进口钢铁甲阿鲁米，还佫有对盟友甲非盟友的对等关税。不过，有关关税代志还未结束，川普宣布续落来，会佫针对汽车、半导体晶片、药品甲木材等等进口的商品加扣关税。上紧会伫3月份或者是3月份进前宣布，这个税率可能会加25%以上。 A lot of people are calling. A lot of car companies are calling. They called me. 3 of them, 3 of the majors. They called and they said, "We're looking all over the place. We want to be there." 有风声讲特斯拉要去印度设厂，川普对这件代志是无啥认同。不过，也是公开肯定马斯克甲政府的效率部的贡献。俄罗马斯克的智商有影是真悬。 There's even under consideration a new concept where we give 20% of the Doge savings to American citizens and 20% goes to paying down debt, because the numbers are incredible, Elon. So many billions of dollars, billions, hundreds of billions. And 面对全球商业的领袖，川普家己曝光，伊上任4礼拜达成的成就，比大部分的政府用4年的时间还佫较济。而且伊还佫现场预告，未来若是去美国设厂，还佫有采购对美国有利产品的公司，会大幅度减税。 I'll be working with the Republican Congress to pass the largest tax cuts in American history. 这场企业峰会结束，川普搭空军1号要为迈阿密登去华府的路任。记者佫一届问到有关中国的问题，川普对外也是讲，伊甲习近平的关系真好，未来有可能甲中国达成新的协议，包括甲 TikTok 买起来人。不过，伫谈话过程当中，拢无讲到伊甲习近平当时才有可能会直接来对话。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 来看非洲的国家民主刚果，搁再爆发动乱，由卢安达支持的叛军组织占领东部的大城市，造成上千人死亡，也搁有出现大规模的抢劫，估计有上万的民众逃去隔壁的国家避难。联合国的安理会嘛有紧急召开会议，希望会当阻止当地情势恶化。伫民主刚果东部，靠近布隆地边境的城镇乌维拉出现枪声，当地民众早就已经逃走，街路是空无半人。由卢安达支持的 M23叛军组织，最近伫刚果民主共和国东部发起真大攻击，伫顶个月月底占领主要的城市戈马了后，顶礼拜6礼拜搁攻下布卡霍，而且范围继续向附近的国家拓开，对布隆地造成威胁。联合国估计，已经有几啊千人伫这波冲突当中无命，包括囡仔嘛无地险，也若陷入混乱的布卡霍，还佫发生店头去互抢劫的乱象。世界粮食组织伫当地6800栋的粮草全部拢互抢了，这间卖手机的店损失嘛真严重。 Siku ya leo ndio mimi nafika kuangalia. Tulisikia masasi zinalia mingi sana depuis le vendredi usiku. Masasi ilia sana. Tukakiasikia kama watu balikia banapie atukujua ni wanani. Bo ukiafika hapa kwangu ndio mimi nakuta c'est vrai balipiga masasi mingi bakabomola vyote. 目前估计当地至少有1万至15000人搭船走去附近的国家布隆地避难。 Tulikimbia vita, tunasikia masasi iko mingi, ndio tukakimbia tukatoka mumanyumba na batoto pamoja kwanza balipotea. Tunatawanyika tunaacha batoto kule. Hivi na kwa gisi Mungu alitusaidia tukaingia kumtoni bakakuwa na kufikisha. Njoo hapa kwenye tuko hapa mkambi. 即马民主刚果东部的情势恶化了真紧，
联合国安理会19条开紧急会议，呼吁各方停止对武装团体的支持，透过谈判来解决冲突。It is imperative that this Council takes urgent and decisive steps to avert a wider regional war. 美洲刚果东部地区遐个矿产真丰富，除了政府军甲叛军长期为着小镇资源控制权爆发冲突。附近的国家卢安达在1994年爆发种族大屠杀，胡图族甲因的民兵走去民主刚果，因为安尼战火拖到遐去。卢安达虽然伫安理会会议否认支持 M23，不过外界烦恼新一波的冲突若是扩大，变作是区域的战火，恐惊会予1998年加入去9个国家的刚果战争搁发生，此当时造成540万人死亡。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越南因为劳动力有优势，吸引着真侪国际企业去遐设厂。越南即马嘛拍拼要来提升因的交通建设，咱也批准连接中国的铁路计划，希望加强甲中国的商业贸易合作。这条铁路按算着要开2600多亿台票，越南是打算要甲中国贷款。越南国会19批准一项建设计划，会开差不多2621亿的台票，来起一条连中越两国的铁路。这条铁路会对越南沿海的海防区到边境的老家市，再搁驶去中国的云南省，长是390公里，中会经过首都河内和北越几个制造业正茂的地区。这项计划暗算会向中国来贷款。目前中越两国已经针对这件代志在讨论细节。越南国会讲，希望在2030年会当通车。建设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要加强中越之间商务投资的合作。Trade between China and Vietnam is already absolutely massive. And this railway, it's designed to make this trade faster, cheaper, and more predictable as well. So currently, China supplies much of the raw materials that fuels Vietnam's manufacturing sector. And keeping that pipeline steady is absolutely critical. 越南因为劳动力真俗，是声真侪国际电子厂商伫遮咧设厂。不过越南的交通设施相对嘛较落后，政府最近几年是加强投资铁路运输，希望刺激生产带动投资。正像去年批准对河内驶到乌志明市的高铁嘛是另外一个咧。最近越南建设的主要重点就是加强和中国的连接。越南政府是制定2农1款的发展蓝图，就是中越两国沿海和越南沿海到中国内陆。2条经济走廊，加上宽北部湾经济圈，新批准的这条铁路，就是其中一条经济走廊的基础。这项计划嘛会和中国的一带一路连起来，和两国的关系更较密。不过越南进前和中国合作去轻铁的时阵，捌发生真侪摆意外，结果预算是超支4倍，讲定延后10摆才完成。加上中国贷款有造成其他国家派一堆债务的记录，和越南和中国合作的时阵嘛是真细致。公司新闻由派准编译。来看一份刊登伫咧国际期刊的研究报告指出，人类有一款特别的基因，叫做 Nova1， 就是互人会当发展出语言的关键。而且学者将这人类的 Nova1 基因放入去实验鸟鼠的体内，发现到这个鸟鼠咧叫对方的时，出声的方式嘛变甲无共款。餐厅内调酒师甲人客欢喜的提供，分享互相的生活。人类有特殊的语言，甲一般动物无共，有丰富的多样性，所以会当建构文化甲身份认同。即马有研究发现，人类会当发展出语言，甲一种叫做 Nova1 的特定基因有关系。Nova was part of what we would call a selective sweep of a variety of genes, and Nova was one of them that contributed to the emergence of Homo sapiens as the dominant species, which we are today. We got iPhones and Zoom. And part of that, we would contend or believe relates to language. 一份发表伫自然通信期刊的研究，将鸟鼠体内的Nova1基因替换做人类特有的基因，来测试这种基因伫现实生活中的影响。结果发现，伊改变鸟鼠互相咧叫的发声方式。详细听会发现，后壁迄只的叫声比头前迄只较复杂，会当听出声音的起伏。这项研究的学者为1990年代就开始探究 Nova1的基因对大脑发育的重要性。结果证明，人类版本的 Nova1甚至会当选择性会甲加掉，佮改变甲发声、参语言障碍相关的基因结构。无定着未来也会当帮助有语言障碍的人。So if you could upregulate the other copy of Nova, maybe you would make them better.
So there are individuals, for example, who have nonverbal autism. Do some of them have something that we could help with by virtue of understanding the language functions here? 不过科学家也表示，脑包饭可能不是唯一塑造人类语言能力的基因，保定着也有其他的基因为人类发声、塑造语言能力奠定基础，也有犹太日后继续研究。公司新闻陈伟林编译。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记台新闻世界通，我是陈雅纯，祝您平安顺心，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